这莫兰蒂台风它在登陆金门的时候，可是造成了重大的灾损。17级的强风打破了金门2004年设站以来的记录，而且强风扫过天后宫前的石牌楼，倒塌成一片断垣残壁，还有停在岸边的渔船呢，也全部都翻覆了。400年的老榕树也不堪强风吹袭，树干不只是断裂，还把国家3级古迹给压坏了。 民众拿着手机边拍边尖叫，因为水已经快淹到膝盖，路塌树倒，横躺在大马路中，车辆冒险通过，险象盘生。强风还吹落红绿灯号志，一早金门出动国军弟兄清理风灾现场。要会影响行安的都把它移走。断垣残壁，牌楼崩塌成一片废墟，石狮也应声倒地，树枝散落，现场满目疮痍。300年历史的金城天后宫牌楼遭强风吹断。 而3级古迹将近300多年的清金门镇总兵署也没能逃过一劫。大堂前一棵比古迹年龄还大的400年老榕树，数十米枝干经不起强风折腾，整个砸毁两旁厢房屋顶，瓦片碎裂，屋顶全毁，树枝更是断了好几节。跟文资局回报受损的情形，因为这是有文资身份。前面那一棵，我们也想办法把它保持好一点。那要不要房子的部分可能都要清除掉。这个榕树可能留下来的。 大概只有剩下一小部分而已了。100年老树砸100年古迹，无一幸免。莫兰蒂凌晨2点登陆金门，横扫全岛，酿成重大灾损。一夜肆虐，水头北堤船只一艘一艘翻覆。尽管莫兰蒂远离，金门人风势强劲，但渔民顾不得自身安危，一早跳海抢救。10多条船沉掉了。 现在满路疮痍啊！现在你看，渔民抢救渔船，抢救生计，但是另一头却有货轮被强风吹上岸，蔚为奇观。原来这一艘中国籍货轮从厦门港吹到10公里外的金门岸际，船上还有8名船员等待救援。原本中国要派遣直升机救援，但基于安全，我方不同意，现在只能等到海上稳定，再由中方派遣救援船将货轮拖回。 莫兰蒂半夜直扑而来，是有史以来第一个中心登陆金门的中台。金门气象站测得的最大风速每秒61.7公尺，超过17级，创下2004年1月设站以来的最新纪录。陆续造成多处电力中断、房屋破损。莫兰蒂来袭，让金门民众度过震撼的一晚。民视新闻翁朝林金门报道。